在上期的节目中，宝贝大赢家来到了第二站广州长隆欢乐世界，六位大小宝贝在这里开始了寻宝冒险的旅程。他们将在这里完成四项任务的体验，谁最先获得四块藏宝拼图并找到藏宝地点，他们就将获得本次旅程的终极大奖。落后的一队就得拿出勇气接受超级体验的挑战。在上周，杨迪和苗子凡磕磕绊绊大呼小叫，拼尽全力，却还是最后到达舞台地点。好了不起啊你们！李波和亮言哲虽然在酒店找白虎和数字风暴中领先，但却在急流勇进中耽误了时间，位居次席。好崩溃啊！小马和小胖妹凭借在快乐盖线中给力的发挥，成为了上半程的冠军，并且还获得了丰盛美味的午餐。有虾有肉有咖喱鱼蛋。在欢乐的午餐过后，又将有怎样的冒险体验等待他们呢？午餐呢，大家都吃得很开心，因为特别的丰盛。别忘记了，马上就要继续开始咱们今天的这个寻宝任务哦。谁先找齐四块藏宝图，并且先到达藏宝地点的话，就可以赢得今天的终极大奖了。没错，因为我们这是一个来寻找宝藏的节目，是，所以我们最后一个到达我们藏宝点的大小嘉宾，今天就会自然生成为我们的勇敢者了，要挑战我们欢乐世界的镇元之宝垂直过山车。下次再会。出发吧！出发！出发！出发！六位大小宝贝需要在欢乐世界的紫色方框内寻找园区的吉祥物卡卡虎玩偶，我们的工作人员在园区内的多个角落都藏有卡卡虎，他们可通过寻找一只只的收集卡卡虎，也可以在有插宝贝大赢家旗帜的地方来进行游戏体验，最终他们必须收集十只卡卡虎才能顺利通关。紫色区我先确定一下，紫色区应该就是这里了啊、哦、这里看来万紫千红，到底是哪里啊？走，我们就往那出发。陪我找着你，你往那边转，你往那边转，我往这边转。这个从里面看看有没有啊？哇，都差点。哎呀，有没有？有没有？到这里啊，什么？还有你，还有哪只？有吗？挥开！哎，这里。不错。你太厉害了，来来，我先把它挂起来。哪里？我找到一只啊！给你绑上。一呀！一人一个，别起来。加油！哇，中了！耶！什么叫做打虎英雄？灭火好汉。哎，等一下，有白虎，有白虎，等一下啊！不要跑！我都追不上。哎呀，到底到哪里去？没那么远。大家看看我们，你不要太快，慢慢靠近，你不要去追他，你追不到了。哎呀！我抓到你了，弟弟，把白虎给我。快胖妞，啊，只要两个人玩才行哎，对啊，拜托啊，对啊，两只，对啊，两只老虎，啊，你确定？对啊，这没多高啊，很高啊，很高，嗯，好，放弃，走，走，哎，这边有一个，这个也太高了吧，不会啦。在这以后就不怕了吧？为了获得两只卡卡虎，李波尔和亮眼者选择了挑战欢乐跳跳。他们需要手拿两杯水乘坐跳楼机，在游戏结束之后，杯中剩下的水若超过量杯上的红线，则算挑战成功。导演，我可不可以临时说不玩这个游戏啊？
放松心情，做好准备。三二一，出发！感觉这里哦，快快快！怎么啦？哒哒哒哒！好吧，宝贝大赢家。那救火先锋。本关游戏大小宝贝需说服游客与自己比拼，但由于小马和小胖妹也同时赶到了此地，因此就变成了三组之间的较量。他们谁最先将火扑灭，谁就获得胜利，可以赢得两只卡卡虎。快快快！走走走，速度速度速度，快速度速度，来来来！哎，大赢家！你小心打到你哈！好，你不要，走走来！我的老虎已经打到我的脸，你都没拿！你他们很快，他们很快！你打的，我是大大呀！来来来来！你们弄我的老虎！小子，啊，没来得及了，快点！上半程中，小马和小胖妹在完成了喷绘体验、商店橱窗以及投球游戏的任务之后，目前暂时领先，共收集了六只卡卡虎。而杨迪和苗子凡通过追白虎以及投篮游戏后，截至目前共获得了五只卡卡虎。李波和廖彦哲则完成了旋转木马和欢乐世界，到目前同样共获得了五只卡卡虎。在接下来寻找白虎的过程中，他们可要加油了。新规则，旁边有个杰克船长，如果玩输的人，我告诉你哦，直接拿砍刀，可能就会被杰克船长带走。杰克船长，赌不赌？杰克，嗨，杰克，他们要的 Chinese 功夫，他们要找我们两个人挑战，来来来，所以我们要让你来当法官，获胜的话拿到两只，好不好？来了哦，加油来！等一下，别吵，过来。白虎，我们是怎么来这把虎都不惊险拿到了？快点，快点。接受任务的队伍需要与两位主持人进行老虎蹲的游戏，按照一只老虎四条腿嗷一声，两只老虎八条腿嗷两声，以此类推，说错或者没说则算失败，留到最后的人胜利可以获得两只卡卡虎。拜拜，开始。好，一只老虎四条腿嗷，两只老虎八条腿嗷嗷，三只老虎十二条腿嗷嗷嗷，四只老虎十六条腿嗷嗷嗷嗷，五只老虎二十条腿嗷嗷嗷嗷嗷，六只老虎二十四条腿，你又想嗷是又想啊，走杰克船长，先压一个人质。一只老虎四条腿嗷，两只老虎
不上手，这个还不上手，不是一部戏，哎，不是一部戏吗？现在就是我跟你了，哎，你先打我，四条腿，哎、四条腿，你输了，你刚才反应迟钝，哪里有？你是天地然，真的刚才你四条腿的时候反应慢，我们稍微晚了一点点，是。这关呢就要送给杨迪队，再送两只卡卡虎。几只？几只？数一下，数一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还差一只，还差最后一只。再玩一轮。小马经过一番波折，终于又获得了三只卡卡虎。耶！耶！而进度较慢的李波二队在餐厅和商店连续获得两只卡卡虎，与此同时，杨迪队终于获得了他们最后的一只卡卡虎了。蹦蹦船，蹦蹦船，我们已经十个了，怎么样？已经十个了，但是你们还有机会。我们不要理他，我们不要理他，没关系，最后一个被我拿在手里。哎，那边那边，怎么我现在说话也没人理了呢？现在，我现在已经啊到这种地步了吗？怎么可能在这个树里面？这个都是刺啊！哎，等一下，真的有，你不要动，我来，我来，小心。呀呀呀！哪里有导演？快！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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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第二名。耶耶 ，U 型滑板 ，U 型滑板，我刚在那里看到，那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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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走走。我的人生中没有踏板锤，我要踏踏实实的过，因为这个太吓人了，太吓人了，那个很恐怖，那个、太恐怖了。如果赢了，我就可以拿个奖了。我真的不敢，那个太吓人，这个太吓人了。我们先去目测一下吧。刚刚才高兴完，现在这副德行。哎，到了，大摆锤到了。那个，来来来，大摆锤，大摆锤。啊！天哪！来来来看一下，我们熬到六点以后就可以了。只有你能做。我这个腰椎啊，我的腰椎。哎，这写的腰椎，各种，你看我这个肢体，你看。我不够高，只有你能去做。我还晕车晕船，我还孕妇不是。我们熬拖时间，拖到六点钟。你好你好，海报。你想要？对啊，我们想要啊。那你们要表演一个让我开心啊，我就。表演一个让你开心的，你就可以把这个老虎给我们，对不对？对。那好，那我们跳段舞吧，我们自己随便跳段舞，好吧？来，你看好啊，海盗，准备，开始。完成了任务，目前宝藏之旅只剩下最后一关。什么拿冠军？你不想，我们拼了一天，你跟我说你不想。来，我跟你讲哈，如果你敢上去跟我玩 U 型滑板的话，啊，你要什么我就买给你。考验的问题，双方答对问题你们才算通关，如果答错或答案不一致，大同桌必须再进行一次体验才能获得下一道题目。那我要不要看问题？小同桌不要。你怎么这样对我呢？哥哥陪了你一整天。小胖妞，你在底下别怕啊、哦、哥哥也不怕啊、哦，谢谢各位同学，我跟你们一起同甘苦共患难，好不好？坐上来了是不是？就坐你旁边。哎，来了来了来了，
放轻松，放轻松。这次来一个镜头近，你呀，你呀，哈哈哈哈哈！好，请听题。请问，奇异漂流记中，鲁滨逊带了什么动物到荒岛上 ？A. 水狗 ，B. 一只猫。三、二、一。恭喜两位答错。我太害怕了，我从27岁从来没做过这个。我看一下，你睁开眼睛看看。啊，我不能动，但不那么帅，对不对？你看，我坐在这个角落，整个轮子都看不到了。哇！差不多的。哎呀，这个没飞机飞得高啊！哦。这个和过山车比起来，过山车绝对顶这一次，我骗你。绝对顶的，我告诉你，我做过这个。你刚刚身高还不够，我们那里上200多度，你这里才多少度？180度。你们那200多度？对啊。下来人在吗？在啊。几个人？上去10个人，下来？下来10个人，他怕下来100个人。散架了是吗？更不会错了。不用劝了，因为我真的不敢，如果敢我就拼了。像那个过山车我忍一忍，我觉得我想知道是太失重了，你知道吗？好了好了，杨迪你也别跪了，导演网开一面，让你先回答问题再来体验项目，你可要好好把握这难得的机会了。加油加油。野外用灯光发出求救信号的是几长几短？三长两短 ，B， 三长三短，请作答。三、二、一，举牌。你们现在去做一次。啊啊！我如果有个三长两短，你们要我怎么办？你看，说不定你做一次，你又觉得好玩的。怎么可能？你看姐姐说不定嘛，全是汗手上下的。没关系啊，说不定你一开始以为那个很可怕，然后你上去的时候，哇，好好玩哦。那就这样，姐姐一会儿去这个上去这个最终试驾的时候，你记得一定要最大声的给姐姐喊加油，好不好？知道。要不然姐姐真的好害怕。真的啊。好吧，那咱们愿赌服输，走吧，上台。等一下，
样的话，姐姐就真的值了，你知道吗？刚才姐姐真的吓坏了，所以我跟你说，咱们必须要把这个题答对，好不好？好，来，走。好，接下来开始答你们今天的第一道题。请问，绿野仙踪里，多罗西误入迷幻仙境，他遇到的第二个同伴是 A 稻草人 ，B 铁皮人。三、二、一，你们的答案是不一致的。Oh no！ 李波儿，你答错了，正确答案是铁皮人。那怎么办？你需要再坐一次过山车。太崩溃了。来吧。啊！开始，开始，开始。放轻松，放轻松，放轻松。哎，等一下，干什么东西？干什么？不行，小同桌，小黄牛，哥哥为了你，哥为了你啊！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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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够了。听说我们今天隔壁队伍的杨迪，他哭了，我还有点想笑他。侧起我的眼睛，杨迪，我没哭，我尿了，还不一定会哭我。你看，就他，就他，照他样，照他样子，他居然跟我泼冷水说不一定会过。请听题，请问电影《少年派》中，少年一起经历了冒险旅程的老虎是什么品种 ？A. 金门达拉虎 ，B. 孟加拉虎。三、二、一。呀！让我抱一下，我觉得你终于让我答对了，我好感动。我们有机会拿冠军了。是冰壶。就在这里，我们来拍。来，慢慢来，慢慢。有绿色的，森林什么神咒？叫那个叫做森林神庙。是在这里面吗？不管它，我们去问。森林神庙，这件事做出来的人吗？来，美女，什么感觉？还不错。啊？还不错。还不错，再做一次好不好？啊？啊？你哪里来的？这个你荡到最高的时候，你叫了吗？啊，笑了。你笑了？你先回去吧，我问错人了。再见，再见。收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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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收了。哎呀妈呀！我不行了，我真的不行了，怎么办啊？坐呗，不然就输了。我们好不容易去了趟大半山了，好不容易拿了个第一，走吧。现在江景都还在小白虎那段，还在小白虎。坐吗？坐。最后第三关了，是不是？就是。最后一关了，拼了好不好？好，拼吧！拼了。靠你们了，你们别做了，我是没办法。啊！都还没开始，我都快疯了。
问你这个道歉。你还你觉得我容不容易？容易吗？人生的第一次都是这样的啦，很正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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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太正常了。如果这次再答错，我们就淘汰，我回去了，好不好？不，你什么都没玩。来，这是一个脑筋急转弯题。脑筋急转弯可不可以？可以。脑筋急转弯，好。一只候鸟从南方飞到北方要用一个小时，而从北方飞到南方要用多久呢？ A 两个半小时， B 一个半小时。三二一，请作答。你们同时回答了 A。 答案是正确的。电影《少年派》中，在开始海上冒险时，小船上除了少年还有几只动物？ A 四只， B 五只。三二一，恭喜你们答对了。来来来，到了到了到了，耶耶，三零三秒啊呀啊 等一下，我不会被骗。杨迪出来，李波儿，李波儿，哎，哈哈哈哈，他们真的不在吗？恭喜小马，真的吗？恭喜小胖妹，真的吗？我们是第一组吗？第三组，他们前面已经去庆功了，要接受惩罚了。那为什么他们没把功劳？什么？这是你们的惩罚，要不要来看一下？看一下，好不管惩罚什么，你们获得了今天的胜利，掌声！恭喜大家，今天都属于我高仔，以为你们骗我，我刚才还在想说，我们真的拿到了，拿了台宝，耶！黄天赋不给新人，哦，一分耕耘一分收获。拿下他！我们应该是第一个吧？我看到他们，我看到他们，看到他们了！来来来，你看没有？来来来，快快快点，快点，快！快点，最后一名要两个，我跟你讲，勇敢者游戏，就差一步了，亲爱的，非常可惜，我跟我的小宝贝呢拿了第一名，拿第一名，但是你们很幸运，因为杨迪肯定就第三了，没错，因为杨迪现在还没有过来，耶，杨迪惨了，我们只能是第二名了，是吗？欢迎我们的第三名，你是第三名，你第三名啊，对呀，李波咱们第一名，你知道吗？我们第二名，没有，第三名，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什么东西？十二，十二台，十三台机器，十四。十四台机都看到你，全国善意的观众都已经看到了，看到你第三名，这么没关系了，这么没关系了。接下来的第二名就惨了。
像来了，我远远看见有跑过来的样子。真的吗？哎，我听到声音，听到声音了。我耶！今天的第二名，啊，第二名，第二名也好。哎呀，享受不到两季的那个人气。我先讲完，现在第二名，我们要恭喜的就是小马他们获得第二名，第三名是要不。按照咱们前，我跟你讲，他们在帮我，我真的是第二名。他们帮第一名拿的。我们是第一名先休息。第一名骑着马，带着红花，对，园区还有行，对，受到众人的欢呼。小孩吗？我们现在应该想办法怎么取笑第三名，真正的第三名。这样子好不好？这样子，你要取笑他，我们来设计一下，就你跟。我躲在这个箱子里躲起来，然后他们俩出现，你输不能第一名，然后输不能第三名。不然，哎，我觉得这样好，这样好，good idea。但是大家有目共睹哈，不要到时候我冲出来，我真的第三名，你们没有没有，我们会剪掉那一段，剪掉就是剪掉我们聊的，没有剪掉你这一段，剪掉。那要不你来，我来拿 iPad， 我来当第一名，就剪不掉了，我就站在这儿把它剪掉，知道吧？因为我嘲笑人，我还是蛮厉害的，不剪不剪。不剪，这么来，那我从里面躲起来吧，躲起来。你们躲起来。我们都发个誓哈。快走。我真的有点担，没事吧？没事，你去吧。所以，我们这个最后的勇敢者游戏，不可能，就由杨迪、姚子凡，掌声鼓励。我没有钻戒，我们是第二名。我现在虽然一笑声一点震慑力都没有，但是打开这个箱子，你知道吗？等一下，不买了金银财宝，这个就是我刚刚从里面拿出来，对不对？对呀。但是我跟你讲，这一段我们剪掉，好，来这。你还剪多一点，把我整个剪掉，好不好？哎，我们这样，我们看一下摄像会不会点头，好不好？对。摄像，你们觉得杨迪是第二名的，请点头。耶！你真的，我们一点感情都没有吗？你去！你这人性何在？天理何存？好了，我们还是来宣布真正的结果。好了，宣布了，宣布了，最后要来获得两个亿的宝藏，而是我们的勇敢者游戏的，就是李波他们这组。耶！走！要玩什么？今天是非常完美的一天。为什么说完美呢？完美，你们在地面，你摸在空中，没错，我们来获得完美。对于地面上人都来讲，很完美。对，我是觉得其实体验一下也行。就像我今天第一次坐大阪车，然后他都居然说人生就要有第一次嘛，有了第一次，结果我当场来了第二次，这个时候我觉得很可怕。但是可怕的同时，你又觉得像重生了一次，我更加坚信我爱惜生命的。这样好，我急头发。今天我玩那个 U 型滑板，不只是高，它还转呢。转的我，而且我还要自己拿摄像机自己录自己的脸，这是折磨啊！我从本来想说自己可以帅帅的，就没想到这样，哎呀，真的是扭曲掉。你想看一个女生在这么高的地方挑战一下，作为你们两个胜利者，我这第二名也算胜利者了，有没有什么话要送？我们就祝福她，马上都要过马年了，马上下来，马上下来。哎，你没这下来。随着李波儿的尖叫声，宝贝大赢家的寻宝之旅即将结束。在这充满欢乐、激情、感动与难忘的一天中，大小嘉宾面对重重困难与挑战，充分发挥了百分百的冒险者精神，克服了内心的恐惧与障碍，一次又一次的战胜困难，突破自我。无论结局如何，相信这次难忘的经历一定能让他们收获满满的正能量，面对未来乘风破浪，扬帆起航。
在这里，我们要感谢搜狐视频、优酷土豆网以及乐视网、哔哩哔哩、风狮网、五六网、爱奇艺、凤凰视频、暴风影音、视频开以及中兴网视频、网易视频等视频合作网站的大力支持。也要感谢中国新闻网、搜狐娱乐、新浪娱乐、腾讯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的支持。别忘记了在周五晚上的9:15锁定东南卫视的宝贝大赢家。下周再见。